您觉得动物性油好还是植物油比较好呢？有人说我不吃动物性油脂，那我吃哪类的植物油比较健康呢？其实植物油不管提炼的过程好与不好，很容易给人一种假象，比较健康。其实不是那样的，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以下有3点提供给大家参考。一、大豆或葡萄籽，它里面有纤维和其他的营养成分结构连接在一起。当把油脂提炼出来过程，它就会缺乏了纤维，缺乏了抗氧化剂和植物营养素。第二，它的热量很高，不管是猪油或是哪类的植物油都有热量，热量一高就老得快，人老得快就死得比较快。第三 ，Omega 6很高，必需脂肪酸是我们需要的，可是太高会有反效果，身体会发炎，免疫系统会错乱攻击，容易出现心血管疾病、糖尿病和癌症。在此建议，油不是自然界的东西，而是提炼出来的，不管是植物油或是猪油，还是尽量少吃。我是陈彦福章，将持续的为大家提供更多的预防医学健康资讯。